小邓杰西，那我是那个之前的话，你走工作坊是那个台北大欧喜的桌游制作，所以那个就是我们跟那个徐正他们都认识，他说小时候常跟下围棋这样子。然后这个台北大欧喜设计非常非常好，谢谢。但是我还没有真的找到人玩。OK， 那他是台北大欧喜设计师小邓，那Jesse 的话是我们这次的话算是民进党委托的桌游的制作顾问。Jesse 有很多作品在国际上非常有名，一个的话是庞氏骗局的桌游，另外是钢铁与火药。他其实在国外有授权非常多的语言相关，就是我觉得是桌游的台湾。很荣幸可以认识你。对，然后那个那这款游戏的话，是因为之前的话那个民党联创他有一个就是长照政策，长照2.0的一个提案，一个想法，但是长照其实是如果在宣传上是一个很不性感的一个议题，所以就是说我们希望的是透过有一些剧情的铺陈来让这个可能这个游戏我们当然还会配上其他的政策文宣，但这个游戏主要诉求的话是增加一些剧情性的趣味，然后在有限的时间内让大家对于这个政策有一些进一步的理解。那它的游戏背景有点像是50多年前，这里面有6个家庭，分别是母子、妇女、双胞胎的原住民姐妹、外省的军人，以及一对年轻情侣和一对新婚夫妻，他们因为时空乱流的关系，跑到2018年的台湾现在。那他们被告知说，就是在这个小镇社区里面，他们的另外一半，就是在原本的时空衰老了50多岁。那他们现在，但是就是说，经过50多年的关系，所以他们彼此都不认识，他们互相都不认识了。所以在这个游戏中的话，他们必须要透过解任务，就是说。每一个就是这些老人都设定成比较弱势，可能是比较已经失能失智了的状态，那他们要透过一些满足老人的各种的需求，累积爱的能量，这个爱的能量就是游戏中的分数。OK， 那游戏到尾盘的时候会有一个时光沙漏的设定，就是象征游戏即将要倒数结束。那游戏结束的时候结算分数，只要超过爱的能量超过30分，对，我们就会回到原本的时空。这样子。所以是合作游戏。对，那是一个合作的游戏。那游戏的名称叫做《人生一瞬》，那跟那个其实有一点致敬，就是张宏志先生他有一本书也叫《人生一瞬》，因为也跟这个长照的这些背景有关。那我们等一下，我们等一下主要的会是小邓来做游戏的教学简介。那我们等一下三个人一起试玩，这个游戏节奏不会太长。那主要是看你的时间，如果有机会我们就跑完。对，跑完。对，那跑完以后，我们可能做一些两三个问题的一个，您就直说，不是你有，就您就你的反应。不然我要怎样？对，我刚才突然发现这句话是太紧张了，对。对，那 OK。我们今天三个人，那我是就算有点像是教学，就是剧院，就是对剧院的角色。好，那因为角色部分，我先帮大家先选择。好，对，那你扮演的角色是大学生，对。那我们其实设定的话，就是我先这边先起设定，就是每个人会拿一张他的角色立牌停留的地方的那个叫做服务卡。好，那我先介绍场上这些配件。对，主要这边的概念就是说，我们到了现代，但其实我们是过去的。对，那我们来到了现代以后呢，我们要在这个小镇里面，小镇社区里面，然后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年长者，然后透过帮助他们的方式来累积爱的能量。爱的能量当累积到30点的时候，我们才有办法回到过去。所以我人现在在这。对，人在这边。然后中间这边就是年长者卡，他会不停的进入社区来寻求大家的帮助，但是他一旦我们出现时光沙漏，对不对？不代表说我们的时间渐渐的不够，他就会翻面。然后第二次翻面，然后这张卡就会到那个看到的那个玩家的前面。知道。对 ，OK。那但是年长者他之后还是会再一次回来寻求一次的帮助，对不对？好，那我们所以所有都是摊牌的。对，我们其实就是这个是手牌啊，这个是拿在手上。因为就是要用的时候使用，但这是合作游戏，对，这是合作游戏，其实也跟摊牌一样是 OK 的。对，那外围这边灰色的这个就是叫做设施卡，那现在看到它这一面是灰灰的，对不对？代表说这些设施，因为我们还没有去做
维护是翻新它，所以它还是灰。但如果说我们把它翻新，它是另外一面是彩色的，那功能我拿来解释。然后在中间这个内圈这边就是服务卡，然后在中间这个是年长者卡。然后每个角色立牌，然后这叫服务卡，然后玩家帮助卡跟角色立牌，那角色图板跟他的能力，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专属能力。然后呢的能力就是，如果说你达成特定条件的话，你可以翻面升级，你的能力就会变强，而且还可以获得额外的那个爱的能量。跟大恭喜一样。对对对。好。那我们现在就是从解释回合流程。那回合流程的话，就是我们一总共五个动作，依序从一到五的话，你们这边有这个玩家吗？我这边有。好，那我这边直接讲。那第一个动作的话就是移动，我们一定要先进行移动，不能不移动。那就是移动自己的角色立牌，移动一至三步。假设这样呢，就是一步到最多三步。那这是第一个动作。然后第二个动作就是你移动完的停留的那个设施，就必须执行它设施卡的效果。那例如说移动到这边的话，我就是执行它的效果，就是拿两张，对，拿到手上。OK。对，这样。这个数字只是 stat 而已嘛。对 stat， 对，就是基础设置。理解理解。那好，那我调到这边了以后呢，再就是翻新设施，我可以移出打出我手上两张任意的服务卡放回去，放回到这边供应区里面，然后把这个设施翻新。那能翻新的设施呢，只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这两个是不能翻新的。对。那不好意思，我刚刚略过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执行设施卡效果。第二个动作的话，执行设施卡效果有两个设施是不太一样的，就是日托中心跟资源分配中心。如果今天我停留的地方是资源分配中心呢，我除了可以拿两张那个服务卡外呢，我还可以执行它上面的效果，就是我把手上任意的服务卡，对，给其他的玩家，而且你可以任意调度。那这个部分的话，就是玩家自己去讨论，然后怎么样是最大的效益这样子。那另外一个叫日托中心，那这边的话，我们就是之后会提到，就是这边会有年长者被运送来这边专门照顾。那因为专人照顾这边设施比较完整的关系，所以他的我们花费会任意减少一个。所以这是温馨接送过来之后，对对，温馨接送他就会一直就是对等待这里，对对对对。那所以长者就是说一开始是在哪里？在这边，但是他会每回合会一直进入。这个社区，对，就是我在说，他比方说现在就会变这样。他会直接进到，我先讲，接下来是，我说到场上的时候，他到的是哪一个？按照他这边的数字，所以四到四，四到四，四到四。但是如果下一个是不会有人进去托中心，对，不会，你一定要用接送团带他那边，对对对。好，那第三个动作刚刚解释完了。然后再来是第四个动作，那第四个动作跟第三个动作的话，它是选择性，你可以要或不要。那第四个动作照顾或接送都是你要停留的那个地方。假设我现在停留在这边，对不对？那我就可以照顾这个年长者。对，那照顾他的话有两个，一个就是你满足他的基本需求，就是三个。对，基本需求大的，然后小的就是额外需求。那额外需求照顾能干嘛呢？你可以听到他内心的故事。每个年长者都有自己的故事。那如果你满足到他的那个，可以多赚爱心，对，多赚爱心，然后听到一些故事。对。那在除了你，如果你没办法照顾呢，你手上有温馨接送张卡，你还可以把这个地方的年长者温馨接送到这里，到日托中心。对。那这是第二个动作，就是第四个动作里面有两个行动，你可以选择一个来执行。那当以上四个你都执行完，或者是你选择不行动以后，第五个动作我们会每个玩家在自己回合都会新增一个年长者到场上。那这个四号他就会到四的地方。那如果说这边又是四，那这边已经有年长者，那怎么办呢？那这个年长者他就会先暂时离开社区，到这个棋盘下。那但是我们会抽一张事件卡。那就会触发一个事件，对不对？那这件事件就会影响到该回合的那名玩家。所以日托没有上限，日托没有上限，很多的人。那资源分配中心长者是不能去的，那是我们去的。对对对，就是我们要去分配的东西。对，那回合流程大概就是这样。那当我们一直翻年长者到时光沙漏出现的时候，就是游戏大概已经进行到一半了，然后我们就会翻面，然后刚弃牌桌的年长者就会放回来，我们再照顾他一次。如果真的还没办法，沙漏就会流完，那我们游戏就会结束，这样可以结算分数这样子。那我刚本来在这边，对，你们这边。然后每个角色这边再提到，就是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能力。对。然后这些能力就是他有他升级条件，可以让他能力变强。那像这边只有一张辅具送到你家，本来就应该这样吗？因为其实设定就是假设我被拿走，对，一开始被拿走。哦 ，OK。我们依照玩家数，如果今天玩家是六个人的话，这边就有六张。但是因为其实玩家在这边的话，他会先拿到两张
资源卡还行，那个服务卡在手上。听懂了。嗯。好，那就这样了。好。那怎么开始？我们请耀泽先开始。好，我们顺着这种方向圈起来。那我就先走到这边，然后先抽两张。嗯。然后我用这两张，去将这个设施翻新。嗯。那翻新以后，他除了获得分数以外，他还可以减免他的在下面照顾的年长者的资源，就是这个设施变得比较完整一点。对。然后接下来我就是会雇一个对新的年长者对进来，好，然后他就进来，然后结束。好，我走到这边，那我拿两张这个，那我不打算翻新设施，就结束了，然后把这个二。OK， 所以我正在照顾的时候，必须一次满足全部的需求，对基本需求，基本需求，对对 对, 对 ，OK， 所以这基本上就是一个换卡的游戏，基本上 OK。好，那这样的话，我到社区护理站，然后抽两张，然后长照客制化在我手上几乎是完全没有。因为我可以把任何卡当成客制化用嘛，所以我用两张强调客制化把它翻面，然后翻面之后，所以长者是照顾后才放长者，我没有马上先放长者再照顾，没有办法，照顾好，好吧，那所以那就只能放一下，那就下一个。那我走到一二三，我走到这，然后两。然后我一样，哪两个人？我一样翻新设施，用这两张翻新设施。我补一个年长者，先补这里 ，OK。那我走到这里，然后我又拿走两张，他已经翻新设施了，对。然后我照顾不了他，但我可以用车子接送他到。对，对，好，然后新增一张，然后新增一张，四号那个，就去开始这个做，因为不行他，啊，不行，当前玩家跟一个玩选择一个玩家跟他交换手环，还不错，其实我觉得这个很对，因为我想要先尽快升级我的，然后是换全部吗？没有，交换所有的，对对，对啊，是整交换所有的，这是可选还是非？没有，这个是事件，事件是真的 ，OK， 那不可，也，我们两个要猜拳，OK， 好，那就换我了，好，那我看一下 ，OK， 所以我应该是要到这里。有清布告栏，我抽两个，他已经升级了嘛，不能再升级了。那我现在没有办法照顾他。你其实可以，可以用转换的方式，但会浪费。哦，这边跟我介绍，热心志工、社工这个的话，他可以把一张卡转换成任意一张卡。所以意思是说，我可以你要搭一张，对，你要搭一张就可以转换。把一张任意，所以我这个对到他嘛。对，因为这边已经减免了一个嘛，对，所以你只要转换其中一个，所以我用三张牌照顾他了。对，是，这个照顾年者是故意打错字吗？不好意思，那个我们还修的年长者，是年长者。OK， 那护理师到您家，然后把已经减免掉的蓝色嘛，对，减免掉的社交，然后我要把护理师改成共餐，对不对？对 ，OK， 好，所以我用三张照顾他。那对，但是他没有额外的需求，他没有强制特征化需求，也没有别的需求，所以我无法升级。对，没法升级。对，那但我这个要放回去，那我就照顾完了，就得到一点爱心。对，得到一点爱心之后，我再分配这个回同一个地方。对，好。我先，那就得到了这个，这，好，然后拿两张，对，然后没有事情。看你有没有翻新。我想要用这一个，跟。你刚刚补年长者吗？他刚刚补，刚才我七补七。然后我翻新设施之后，然后补多年长者。八对。哎，好。那需要几？对，所以我走到这里。嗯。
然后我可以拿两张这一个。嗯。好，然后没有翻新设施。我这个你可以翻新吗？你任意可以当辅具。对，但是我还是不够。如果我翻新的话，我会不够。对，我还是没办法。嗯。我看一下，我往后看一下。这边这两张我现在目前，我等一下我目标应该会是他，但他的话，这个我可以转换掉一个，这个已经翻新了，这个我可以处理，所以这个我等一下可以照顾。那这两张对我来讲有点不太够，我可以先翻新好。翻新过应该就可以照顾了，基本照顾。不够，因为你可以任何一张当的这个吗？对，你一套蓝，哦，还有紫色，然后就可以当当任意，可以，对，可以，可以，然后翻新过就可以，对啊，翻新过就可以。啊，只是一般，而且你还解了任务。对，我解了。他解了任务，他能力就会变强。对，所以他现在变这样。我现在只要拿到这个，我都可以当做任意摆搭，摆搭，这边拿进。哦，没有，我 sorry， 那我。好，那个是你要补一只，在一号，二，哦，他错了，还有 trigger， 好，又是我是出发时间，又是我要跟交换，没有，哦，我没有排，没有排掉，就交换有点，没有，那就是要抢人牌的意思，最少的伤害，对 ，OK， 好，那换我，我突然没有排了，所以我就打到文心公车站，这个至少有点用，好，然后。可以当好吧？对啊，可以把送过去，可以把它拿过去嘛，对不对？那所以花费相对性接受等于还他，对，然后他会塞到底下过来，所以要必须要从上面找到下面 ，OK， 然后所以我这样没有别的事可以做，对，那所以就是三到三，好，哦，我先走到这个，然后抽两张，多一张，多一张，对，抽两张之后，然后补一个连长奖，是六号，然后又离开了。去哪里？红、蓝色和橘色，就是把蓝色和橘色弃掉，然后就弃一个。OK。哦，你想做功能？你现在想做？你出技能多是吗？我应该，我应该来这边。哦，你要去分配给你，是不是？如果是你要中间的话，那我就先，因为我现在没有帮你收牌，我分去分配就让你分配哦。OK， 好。那这个先翻面，但我也照顾不了他，就先拿这两张。OK。三一六。三一六，我抽时间。丢了这两种类型的，但我只有我是没有影响过。那是目前因为没有类型的，目前没有。OK， 好。我不能照顾日托的，所以我现在最好策略就是抽牌嘛。对，抽几牌？对，然后抽了之后，有没有人要伺候到日托这样子？只能送他当地的。哦，只能送当地的，对，所以我不能就是 OK， 好，那就是。有道理，然后我要去跟，交换知识，哎，又要交换全部的服务卡，那就把跟你换吧。OK， 然后，我走到这，然后我拿两个之后，然后看大家有需要，有谁有需要什么？你在这里的话，所以是这个，他应该需要这两个，因为他这两个可以当牌。可是因为假设他两个也需要的话，就是他也可以。对，他也可以用到。对对对，一二，然后接一个，所以还有你哎，我只要我这样就可以了。我要一个运，我要一个运动。运动。当然，如果是运动加辅具是最好，因为这样我就不用转换。那就这样，运动加辅具。对。OK， 好，谢谢。然后，还是你等下找我自己吧。是，如果有人要的话，因为我有个转换。他找不到，太远。Okay. 没有一步步来，这里在这里，然后这里的话，我会拿到，我会拿到社工。那就这样。
对，就在这里。其实你可以留个咖啡色，你大家可以来刷过去。对，自己做。你自己可以决定。然后你自己这个分门锁。对，你自己可以决定。完全走来取。喜欢他那个可以。哦哦，下个可以刷对。好，那这个也可以，这个也 OK。好。好。结束。结束。然后。嗯。交易。OK， 好棒。我走到这里，然后这个底用掉了。嗯。哎，没有那个。哦，不过我可以到日。对。因为我没有这个，我在这里，跟这个有点浪费，我先打上，那就来找你。嗯 ，OK， 因为我的能力发动 ，OK， 那我不满足他了。嗯，我可以，我可以把这个，我因为我可以当任意，我满足他额外需求，然后把好翻面。OK。丢到棋牌堆，啊，就是刚好没有长出来，所以还好没事。啊，你是触犯一些没事的，没事就是好事，没事就是好事。对 ，OK， 两步到这边嘛，然后护理师当就是克制用嘛，然后对护理师可以当克制用嘛，蓝色扣掉嘛，对，然后辅具运动嘛，所以是就是动漫组，动漫组，对，然后九二。他在蓝女有藏一个宝藏，然后五到五，但是已经有了，就触发。触发当所在区域的年长者在身上要发生。一次是没有洗牌，也我刚刚从全部的血都是 OK， 然后我走，我现在在重复，然后我就刚好一二三，啊，就完全照顾他。嗯。然后他就挂在他旁边。哎，那你会升级吗？哎，你没有升级。他是我的，我升级到中了。他是我小白。对。我们每个角色都记得，就是自己故事。对自己故事，就是妈妈会要找儿子，然后想因为这样彩蛋。对。然后有的刚好是他。因为一般应该是找一半。对，没有效果。没有效果。对。然后就找到 OK， 然后因为我刚抽两个。好。嗯。这个顺序错，顺序错，应该先抽，然后。照顾，然后接下来是整个三哦，好家伙，对啊，哎，还没有补上车，哎，我补了，还不能，一二三，我拿这两张，然后我现在是照顾不了。先把送过去了。升级就是任何可以当紫色，不，紫色可以当紫色，对，所以但你两张都有用吗？对，我等下会翻新，然后直接交换。OK， 那就这样吧，没事。好，一到一。一号没事，没事，跟左手。四号也 OK。然后我就走过来，然后拿两张纸，翻新。然后我用这一张跟这一张翻新。啊，然后就刚好。对，然后就刚好三个。是一个这个，然后减免这个，然后再一个克制化。嗯那接下来他就会，然后因为我照顾了一个有小护士需求的，所以我会升级。对，我就升级了。你升级就变成我的黄色的蓝色黄。OK。我刚用错了。我帮你拿走。然后事情卡可以不用这么多。对，因为之前因为界面跟动，其实游戏的体验会不一样。嗯，好，
我可以这个可以招女生，有的，你这个可以当任意，对，这个也有，对，可以招基本，对，都有，有基本，先招过基本的。Thank you.
地方。对对。我照顾了，你照顾了。你拿两张，对啊，基本上你拿两张，不行，哎，不行，因为你没有一个，不行吗？他只能转，这不行，转成转成这个，他转这个拿，再拿剩一个，你扣篮，然后转局的。你这个用这个闪电狼，这个哦，这个应该可以，对，然后那个转成那个是吧？一二，然后就有这个，这个转，这个OK， 然后扣篮，然后剩十，剩差。告诉我，我什么都不能出，就好像我死了，对对对，就是说你拿到这个的意思是你出局了，哦，对，但是这个因为是按照你讲是合作游戏，嗯，所以其实拿到一个出局牌好像哪里怪怪的，嗯，所以我确实如果可能的话，这个如果是最后一动，也许是因为它一个是它是一个负面讯息，对，虽然说没有对游戏机制来讲它没有什么特别惩罚的意思，对，它是一个负面信息，对，然后如果他有多一个动作的话，虽然收到一个负面讯息，但他会感受，至少平感受上，我觉得这是一个感受了。对，这个
无关游戏的平衡是感受上，玩家会觉得没有一种被惩罚的感觉。对，因为不然的话，因为你看他实际上的动作是说，他其实已经在这边了。你上个玩家在动的时候，我已经看到了。对，所以就好像是说，哎，我下一轮不管做什么，一定会就是我最后一件事情，这样子。那但是如果我是拿到这个之后，我还可以再跟大家有一个讨论的机会的话，我觉得好像合作性会高一点。好。对，虽然理论上我看到牌库剩一张的时候，我应该要想到同一件事。最后面的时候，大部分会那种做不了特别做不了什么事。也是啊，也是。但会让人家觉得，但是我觉得是感受问题。嗯。那玩家的感受不会那么，就是收到负面讯息，感觉不会那么冲击。对啊，可能就感觉好一点。就他这边是说，他看到，然后再轮到他一次再结束，他是这是一个决定性在做一次。然后另外一个感受上的建议是，因为你们全型的冒号跟半型冒号混用，所以OK， 好作品哦。对，在作用卡上面是全型的，但是在很多上面是半型的。这个冒号改全型，对，到我倒数。对，我看到你们逗号都改全型，那冒号半型我没有意见，但是这个冒号有意见，然后。可以把一张当作任意类型的服务卡，所以大概能力卡都是这些。对，这个都是这样的类型。这个主题吗？都是这个主题吗？有一些比较特别的，就是像这个角色的话，他的能力是他翻新设施的时候，他只要出一张，但是他就是一个前期的角色，有前期，对，我比较难。他虽然是只要画油，但是他相对来讲，如果其他玩家都一直打自己翻。他会比较慢升级，哦，因为他被打乱他的节奏。不是，就是他至少要等他自己做八个动作。OK。如果大家都等他的话，哦，相信。对，如果大家如果大家都帮他的话，他更加上他自己的能力，他会更快。OK。对。然后这里的斜线二是主括号二又括号的意思，对不对？对。只是提醒他。提醒他起始设置。OK。因为像我是资源分配中心，它是没有编号的，对，所以我具体建议是，也许左挂号就在右挂号，因为不然我一看的时候，因为写程式的，就觉得说哦，它是二分之共餐厨房，那另外一半在哪里？这样就是它是感觉上就有一种除以二的感觉，对，但是因为我看起来没有别的地方在用斜线嘛，就是在用斜线的作用力比较是那个 or 的意思，对。所以像这个其实在桌里比较厚，对，所以也许挂号会比较好听。这样子忘了。还有什么呢？有些是传送到2018，有的是传送到未来。哦，那个名词啊，这个是故意的，不是，这是我们的俗事，我们之后会统一，对，统一改，统一成未来，统一成2018，因为是出品的，对对对，这样，所以等我们2030年来玩这个的时候，就是有点怀旧的气氛。哈哈哈哈哈哈！好，然后，呀，想一想，对，像这个 Word 的斜线，我觉得角度就，你看这两个角度刚好一样，对，所以可能要有一个改掉。其他都很好，我觉得感染性也很好，然后资源分配中心设计的很棒。他基本上如果没有这个的话，其实没有做一些感觉。然后日托的感觉像，就是说为什么是放到底下的，不是放到上面？设计的时候，就是当有人接日托的时候，主要是就是这个是比较是一个叙事上的问题。如果说那个来的人先来的人，然后一直被盖掉的话，就是先进去的人会被埋没掉，会被忽略掉，这比较是叙事上的问题。就会让玩家感受说，哎，好像很早进去的，然后他就被埋在下面，永远没有被照顾的机会。OK， 非常有道理。零号码牌就是先去抽号，至少会感觉说，哎，先来的去排队的机会被推先到。但如果说还是被排，那为什么是买呢？我的意思说，为什么不是好比像说很像排队呢？对，排队，因为桌子其实也还够大，而且你别的地方也有，你在相对的地方也有大概三个的空间。
没有，我乱讲。基本上我们设计都会以，可能思维上吧，会比较尽量以那个节省桌面空间为导量。因为其实像我们去外面跑一些展场，其实没有常常没有那么大的空间，常常是很局限的，所以尽量会就是，然后其实堆叠的话，当然也可以这样子叠了，但是其实这样子跟塞的动作没有太差别。对，然后的话， okay. 就是因为一个界面上的处理的话，如果你是用覆盖的状态的话，它有更强烈的暗示是你要从上面处理。但如果是这样横向展开，它在规则上的暗示意味没有重。就是玩家还是会觉得说，哎，其实我可以调整照片。对，任何选任何选择。那盖起来的话，就是很强烈的暗示说你要从上面来。Okay. 好，帮助卡这边呢、啊，是那个你是不是要加入我的？或者十这个字，就它是 condition 吗？是。该设施利用年长者十，或者如果该设施利用年长者，对，就比较清楚。然后等一下，选项现在是已经是标准翻译了，是不是？就是我们以前好像会写可选或者是或可略过。选项比较硬一点，比较不扣语。对。但是可以以这个受众来讲，是可以用比较软的词。对啊，就是说翻新设施左关号可跳过右关号，或翻新设施左关号，就是选用或者是之类的。因为选项感觉上是名词，就我们玩桌游当然无所谓，我只是说对一般人来讲。对，桌游常常是用选项这个词，但非桌游玩家来讲会是有点。比较生硬的词，就可选或可跳过或什么之类的。对。然后，其他的我觉得都很好。因为其实是因为界面更动，因为之前的话我们这里看不到这个，所以会比较，但我们这可以看到的时候会比较好去做一个预防，所以难度会下降。那个事件卡先看一下，其实事件卡的惩罚并不重，对，是其实也考虑受众，有点 flavor 的感觉，比较不会让他知道说有负面的效果，但不要让他真的被惩罚。他说事件卡里面有沙漏破裂，有沙漏破裂。这里就下面那一张。OK。就是事件卡全部都用。就是你不要 recycle 太多。对，就是不要让太妖气太多了。气对 ，OK。有考虑的是像玩家的，因为我们还算比较会玩桌游的，那有些玩家可能这个受众可能不是那么有桌游经验，会他们可能就没有不会那么去沟通或什么。就有可能会一直让人被气掉，然后触发事件卡。那时候为了这样的考量，事件卡设计的。OK。你们的游戏顺序是最近有见过家中年长者的人为歧视玩家。这个要怎么 enforce？ 其实这个以桌游圈的传统来讲，这种东西只是写个梗而已。啊，就是哎，我昨天才去看。对，然后像建筑游戏的话，是下午六点。最近去过工地的玩家，如果是建筑游戏的话，那如果是金融游戏的话，最近有去银行领过钱。了解。是桌游区，就桌游的一个。其实写随机决定就可以，但是随机的梗，我觉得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我只是说好奇为什么，对，而且很难，事实上很难做太 break 啊，所以就是高兴就好。OK， 然后这边的看一下服务卡54张。服务卡大概都有两个字的念法嘛，对不对？
接送、聊天、餐点、洗澡、运动、客制、护理辅具嘛。底下的这个五个是 flavor 吗？它没有真正的意义。没有。OK， 不是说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五张是吗？那就没有这个。没有，这是一个装饰的，就是装饰。有没有什么想法？为什么要就是这样装饰？中国设计，感觉是不是希望那边留？留白，空白有简单，因为它其实通常下面都会有那个文字，那这种车它下面没有，它可能是想要加图示改，会造成误解。嗯，就是资讯上，我就是觉得，因为这边是通常我们放 flavor text 的地方，那如果就是说，这边都有教育意义，所以我本来是在想说这边如果用。你知道卸黑体或者是用开体，反正看起来就是没有游戏效果的东西。的话，它是可以打广告的，就是对，因为不然的话每张都一样，就是说好比像说这五张都一样，可是事实上它里面可以承载五个不同的讯息，它可能你看它这边用到二十几字嘛，二十几字可以讲很多东西了。对，这个会有个沟通上的问题，因为如果是我们写的这些东西，对，然后我们必须要跟民进党那边去沟通这些文字内容，审核上会很花时间，只要是字会花很多时间在沟通上。然后刚刚就是对这个东西是可以做的，但其实是增加很多的沟通成本，大家都对，对，写这些东西其实很快。在沟通跟确认上花时间。还有一个部分是，如果这个游戏可以再有半年或是更多的时间来做，我想在，当然在就是因为它的更细腻，它是一个委托案，所以这个部分的开发时间就是还蛮紧凑的。其实都不是经费的问题，而是就是整个开发时程被压缩。那我们要考虑在一个是开发时程短的情况下。就有些东西必须就没办法做到那么细。OK， 因为我确实刚刚在算这些的时候，这个真的有视觉干扰。对，因为它刚好这个刚好跟这边的大小一样。所以就是说我一眼看过去的时候，我要就是视觉上这个会跟这个的大小相同。所以如果你的设计师觉得 flavor 很重要，一个具体建议也许是把它变灰一点，就是 opacity。不要那么，就是 transparency， 对，就是不会那么干扰，对，让它alpha多一点点，或少一点点 ，anyway， 反正意思是一样的。不然的话，尤其是像很暗的这两张，就问题就很大。那但是这两张就不会有不舒服的感觉，所以很明显是 contrast 的问题，所以 contrast 小一点应该至少可以吧，对 ，OK。这可能请他们代理。对，其他都很棒。好，谢谢大家。不会有5到5-6分钟，那我们问几个问题。可以啊，没问题啊。谢谢。来，对，第二十分钟怎么样呢？就是可以请您坐这个位置，刚刚坐上最绝房。好，是这样吗？是可以，因为我们到了摄影机房，你再帮我们看看落下车吧，然后在这里可以。好，谢谢。要怎么做？我们等一下一个一个。对。刘少奶可以做这么多。好，你说我。
面有一句话，你在社团，这句话的文法是没有问题的，是对，就是你要要么把它改掉，是，要么把无法改掉，但是这句话就是自己去强调自己。完全对。大家可能会就是问三四个问题，如果有觉得一个的话是觉得可以简单问一下对于长照这个政策的，对一个国家重要性。然后再来的话是说，有没有可能这个政策跟未来有一些智慧科技的结合方式，这是比较创意的部分。然后再来的话是说，如果就是回到第一题，如果有一些愿意分享的个人的经验，也欢迎说。那最后一个的话是说，如果你穿越时空了，看到身旁的身旁的爱人或是亲友瞬间变老，会有什么想法？还是说时空本身是，可以讲一下对，比如说时空是无法穿越的这样子，对。这次来。好。我们不要相关的风。好。不好意思，帮我看一下少林。少林在做管理做账。这个能量放完之后，风去机械，然后贴在胸口。可以帮我先试讲一下，就是测一下声音，就随便讲什么这样子吗？对。哦 ，OK， 好啊，就你好温暖，跟我妹妹一样。我还记得那时候在部落年纪结束，长老给我们一人一根冰棒，冰棒的味道我已经忘记了，但是我还记得妹妹和我自己的好感情。可以，你可以，好，那等着一招这个，等一下就播这个音调，谢谢。请你简单评论一下长照对国家的重要性吗？
我想，国家的存在是大家都愿意彼此支持，然后彼此形成一个我们说命运交织的一个共同体。那随着在这个社会里面，年纪大的朋友越来越多，那这个社会本身它需要让年纪大的朋友继续有这个参与的能力。那如果长照这个机构或者这个结构没有设计好的话，慢慢世代跟世代之间的感情可能会比较淡薄或者比较疏远，这样这个共同体也更没有办法形成。所以我觉得就算是从最基本的就是世代之间觉得彼此的命运交织的这个概念来看的话，那长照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政策。第二个部分是，有长照在未来有没有可能跟一些智慧或是 科技的结合方式，或是已经在进行？对，我想未来已经来了，它其实均匀分布的状况如何嘛？我想很重要的就是让长者有一个跟任何其他人一样参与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尊严。那所以我们看到有很多，好比像说，如果有人腰部比较不方便，那已经有一些外骨骼可以让他在搬重物的时候是有机器帮他处理，又或者是说没有办法亲自去照顾的话，可以透过远距的这个视讯的方式。那我们目前呢也对于医疗法进行了一些修改，所以说好比像说在这个游戏里面有日托中心啊，这些居家需要的朋友们也可以用网络的方式来取得医师这边的照顾等等。也就是说，我们本来的设计里面，在对这个法律上或是在医疗体系里面，任何让这个长照可以更方便的部分，我们现在都会尽可能去松绑以及去调试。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会看到更多科技出现的可能性。政府不要打住创新者的路，这样。那对于人生一瞬这个长照政策主题的游戏，那玩过以后你有没有什么想法，或者是有没有一些跟个人经验的一些带入有关的？对，我想这个游戏很棒，就是说它是一个纯粹合作形态的游戏，而且里面几乎没有几率的成分，除了抽牌的顺序之外。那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大家就可以把时间是放在实际看到每一个长者的不同的需求上面。因为我们在进行照顾工作的时候，最重要的就是将心比心的这个态度，来知道说，哎，其实任何人他其实不是长者，他自己都有一些平常可能比较弱势的一些部分，并没有人在所有部分都是强势的。所以这个概念就是所谓的多元交织 intersectionality， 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比较好比较厉害的部分可以给出的部分，也有比较弱比较需要大家帮忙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并没有什么值得丢脸或者是不敢求救等等的。也就是说，即使是年轻人不管你在身体心理或任何其他部分需要照顾，那同样的也是能够彼此照顾。所以我觉得这个游戏的一个特色就是它不只是好像只有长者照顾，在透过资源分配或者透过各种各样玩家之间的互动，玩家之间也在彼此照顾。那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毕竟长照不管是怎么样的状态，都不会是只有一个照顾者，他需要支持系统，他需要很多的不同的照顾者。那这个感觉我觉得有在这个游戏里面被反映出来。那最后一个比较幽默的问题就是说，如果你也穿越时空了，看到你身边的爱人或是亲友瞬间变老了，你会有什么想法？对，我想其实我们在就是社会上面常常就会看到一个人一见如故，好像觉得说，哎，我们一定是上辈子认识啊，或者是说就互相投缘互相契合等等。那这个时候我觉得很多时候是跨越年龄的差距的。我自己觉得说我们人啊或者任何其他有智慧的物种就是这个宇宙来认识自己的一些方法。那所以说我自己是觉得说我们在每一次的不管你要说是生活的过程或者转世吧的过程里面，其实都是成为彼此。所以我觉得这个过程不是受到年龄的限制，可能最重要的还是你有没有办法共享类似的生命经验。那这个游戏我觉得很棒的一件事情是说，他试着去把50年前的以及今天的生命经验加以结合，然后大家就可以看到说，虽然每个人的主观记忆不同，好比方说空总50年前就不是现在这个样子，但是呢在这里面发生的人际关系，它是可以超越年龄层，它是可以超越这个时空而存在的。也就是说，简单来讲，我现在在这边跟你这样子对话的这样子一个经验，其实即使你现在忽然变成80岁或90岁的样子，我觉得它是不会有任何改变的。重点还是人跟人之间的互动的方式跟感情，而不是他今天长什么样子。对我来讲，他今天长什么样子，或者是他的皱纹多不多或什么之类的，那就是有点像是他今天穿什么衣服啊。那重点还是在他确实的需要什么，有什么我可以分享的，我需要什么，有什么你可以分享的，这样可以吗？谢谢，谢谢，谢谢。
谢，真的设计不错，谢谢。好，那就这样子了。好，谢谢大家，谢谢。